大家好，我是何哥。现在我们在成都双流机场，等会儿10点35分的飞机就要飞就是安徽的合肥机场了。我们这一次也说出发呢，还是6个人，2个摄影小哥，我们正在拿着我手机给我拍摄的杨洋，还有就是马大爷，然后也说还是我圈圈，我的徒弟，跟着就是我一起给我打下手。普洱娃是一说我们的日常，你说接待那肯定是要带的，但是我们这次解锁新任务了哈，就是说我们负责电商的罗老师。罗老师也说在我们公司来和我一起共事也有10多年的时间，今年快11年了吧，有11年的时间了。其实我们产的回家火焰中国行分成2个部分，产的回家是给我们粉丝做美食做好吃的。那么火焰中国行呢，就是带着我们公司的老的员工，在全国各地去走一圈，也顺便相当于是旅游一圈。这次他能出来，我也是跟他说的。你如果双11的货发不完的话，你是走不到的。还有说，这次在今天我们双11的所有货品就可以陆续给大家发出了。在此谢谢大家对我们双11活动的支持。我们会一如既往的用更好的服务和更好的产品来回馈大家。然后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说我们这次要去的就是合肥，今天晚上住寿县，然后又说明后天陆续要去马鞍山，然后还要去黄山啊这些。也希望就是说看到这个视频的粉丝朋友们给我们提供点美食情报，就比如说我们在寿县应该吃些啥子，在马鞍山应该吃些啥子，然后又说去黄山地区又应该吃些啥子，然后最后回到合肥还要吃啥子。我是你们的火哥，我在评论区等你们，巴适的板。